晨儿，你醒了！哎呦，我可怜的孙儿啊！你总算是醒了。这么看着我干嘛？拿着银子去乡里请最好的大夫，我乖孙可不能有事。槐树村里任林德柱见过3位官爷，3位一路辛苦，快请下马歇息，好让小老儿尽一尽地主之谊。歇息就不必了，本差还要去别村送文书，拿着。3日后我们来带走壮丁，若被发现瞒报、漏报、企图逃丁者，全家连坐。3位官爷辛苦，这点碎银给哥几个路上买碗茶喝。算你识相。 3日后仍在此处交人。都刚过就征丁，这和送死有什么区别啊？我家老汉大人都在岁数内，这可怎么活呀？都给我住口！文书写的明白，一户若有多人符合，则每户只取1丁。你们赶紧回去商量，2日后我上门登册。秀臣也18了。这里是哪里？我不是战死了吗？战场上明明遭遇了精确制导，我居然没死，这到底是哪儿？啊，头好疼！瘸子一家就是家里牛马，就得拼命干活。若晴要赶考，二房必须扛下所有苦活。15亩田地，我们3口累死劳作，钱粮全给大房少爷，最后还要我替他送死。原主，你的爹娘我护，敢拿我当炮灰，萧家大房。 这笔血债我亲自讨。哎呀，这可如何是好啊！天要亡萧家呀！老天爷呀，非要这个时候征丁，若清刚好18呀！不就是求大嫂拿点银子给晨儿看病吗？大嫂既然晨儿是劳累伤身，养养就好。若清给夫子送礼就有银子，晨儿的命就这么贱。晨儿，你醒了，吓死娘了！你怎么下床了？快回去躺着。晨儿。 大夫说你伤了根本需要静养，快回屋。老二家的，一天天咋咋呼呼，还嫌消坏事不够多吗？非要把老身气死你们才甘心。娘，别跟着庄稼汉一家置气，我扶您回屋。我可怜的孩儿，干活伤了身体，到头来连句好话都换不来。孩他娘，别哭了，晨儿醒了是好事，都怪我没用。若我的腿没瘸，晨儿也不至于被逼成这样。当家的，我不怪你。 跟着你日子虽苦，但你从不打骂我，这就够了。爹娘，你们放心，以后我会努力让你们过上好日子的。好，只要晨儿把身体养好，以后定有大出息。来，把药喝了，今早你昏迷都喂不进去。哎呦，我可怜的孙儿啊，你总算是醒了，这些天可把奶奶担心死了。 这么看着我干嘛？拿着银子去乡里请最好的大夫来给我孙儿好好瞧瞧身子。发什么呆呀？还不快拿了银子去请大夫！当家的腿脚不利落，我去。没用的废物，还比不过一个女人。奶奶的乖孙，你可要好好养身子。待会儿我让你大娘给你炖鸡汤补补。晨儿，你是不是也觉得爹没用？爹，您是世上最好的爹。 我从来都没觉得你没用，都怪爹！要不是爹腿不行，就不会让你在前边拉唠，累垮了身子。是爹没用，害苦了你们娘俩。爹不要这么说，我和娘从未怪过你，您放心吧，我以后会让你和娘过上好日子的。哎呦，二弟弟妹快坐，还有一个菜马上就好。 滚出去！别在这碍眼5两银子买你进门，别不知足。二弟，大哥敬你一杯。以前大哥太忙冷落了你，这杯算赔罪。大哥严重了，严重了！两兄弟就该这样，只要萧家有事，你们俩都要尽心。老大这些年付出太多，老二你要懂得理解。是，我说的是。晨儿，这鸡专门给你炖的，你一个人喝，谁都不能碰。娘，凭什么给这头耕牛喝？它算什么东西？大嫂，晨儿吃不了这么多，还是给若明盛一碗。我不吃了，这恶心的庄稼女碰了我的碗，脏死了。就他们也想上桌吃饭，他们配吗？他们只配替我们家种地。混账东西，谁教你的？这是你哥，不是耕牛，老子打死你！
还不把这个碍事的东西拖进去？真狠啊！对自己亲儿子都下这么重的手，还妄想他对我一家好。来，二弟，孩子不懂事，我再敬你一杯。这一家人铁了心要演戏，行，我看你们怎么演。二弟，有件事，大哥想求你帮忙。大哥但说无妨，一家人不说两家话。今天县里下了征丁文书，若清谥好18岁，一旦他入丁，萧家就完了。所以大哥想求二弟让陈儿替若清入丁。大哥，陈儿身子才刚醒，如何能入丁？他这副身体去了战场，那就是送命啊！只要你们同意，我明日就去找李正。凭李正和爹的交情，他会通融的。再说陈儿已经刚满18、2月，按文书入丁合情合理。不行！饭桌上男人说话，哪里轮到你一个妇道人家插嘴？不行，这件事无论如何我都不会同意的。你说什么？我说我不同意，大哥是没听见吗？反了！老二，你这是要造反吗？我含辛茹苦把你养大，你就是这么回报萧家的吗？这个家我说话还有没有用？你们二房是当我死了吗？娘，陈儿也是你的孙子，你就不能公平对待吗？别叫我娘，我没你这个不孝的儿子。正因为陈儿是我孙子，所以萧家出事他更要顶上。你说我不公平，偏心大房，你看看若清，他可是在为我们萧家正功名。今日不论你们如何说，我都不会同意的。萧德林，你敢顶撞母亲和我这个大哥，你当真该死啊！你们二房就是尾不熟的白眼狼，这么多年要是没有我，你们早就饿死了。现在萧家只是让你们出点力，你们倒好。大嫂，你这话什么意思？家里的地这些年来都是我们二房种的，没有我们夫妇种地，你们哪里来的大白米饭吃？反了！都是这个贱货蛊惑我儿。这些年来你吃萧家的，住萧家的，明日我就禀明李正休了你。我不同意，我看谁能休他。我是你母亲，我还没死呢，这个家什么时候轮到你做主？够了！吵什么？吵来吵去，问过我的感受吗？这乱世道，只有拳头够硬才能活下去。我本就打算去参军建功立业，一直没表态，只是想看看爹娘会不会护我。现在我认你们了。陈儿，你爹娘不明事理，大伯想听听你的想法，你愿不愿意为萧家出一份力？这是你和我的事，你爹娘为了你和我爹娘都吵翻了，你呢？你怎么说？陈弟，我知道这本是我的事，只是奈何我年后就要考童生，还请陈弟帮我一把。我萧若清在此发誓，他日我若是中举，定会待二叔二婆像亲爹亲娘一样。你的话就像是放屁一样，你的誓言只怕你自己都不信。看在你求我的份上，要我答应也不是不行，只要答应我一个条件，我就替你入丁。陈弟，你说，只要你答应入丁，什么条件我都答应。没错，陈儿，只要你答应，什么条件随你开。陈儿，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？爹，我已经18了，知道自己在说什么。你和娘站在一旁就好，这是我自己的事，应该我自己来解决。要我替你儿子入丁也不是不行，但我的条件是分家。不行，不能分家，都是一家人，谈什么分家？若是我还在，就把老二分出去，别人会戳着脊梁骨骂我这个老太婆。不行，那这入丁的事就算了，这个丁你让萧若清自己入吧。陈儿，难道大娘对你不好吗？你看今日大娘还给你炖鸡汤，你要是觉得大娘哪里做的不好，你说出来，大娘改。分家这事就算了。你们二房想分家，想都不要想！今日我好话说尽，让你们上桌，没想到你们竟要造反！这个丁无论如何都要萧晨去入，这不是商量，是通知你们。萧府我也告诉你，若是你敢作假逼陈儿入丁，那我就去县衙告你。去县衙告我？萧老二，你太把自己当回事了！这辈子我萧府吃定你们二房了！哼！只要他萧府敢逼陈儿入丁，我就算拼了这条老命也要去县衙告他。本想分家让爹娘过得好些，我入丁也就没了后顾之忧。既然大房扬言吃定我们，那就别怪我心狠。萧若清，这战场你下也得下，不下也得下。住手！萧府，带人公然殴打亲弟，你就不怕下大狱吗？
谁看到我带人殴打萧老二了？他分明是自己摔倒的。看什么看？是县里王家的人，不想死就快锁门！你不答应入丁，那我就让人打死他们2个，跟我斗！哼，给我往死里打！晨儿，别答应！我答应入丁，快让他们住手！早答应他们就不会受苦了，真是低贱的玩意儿！好话不听，非要遭罪才答应。王管家，劳烦让他们住手吧。停下吧。爹娘，晨儿你糊涂啊，不能答应啊！哪怕爹娘都被他们打死，也不能答应。爹娘，孩儿入丁不一定会死，可我若不答应，你们就会被打死。若你们死在我眼前，这让我怎么活啊？林叔，你也看到了，我萧家的丁2房的萧晨入了，他刚满18、2月，这不算违规吧？这自然不算。萧晨如今已满18，正合文书上的年纪。既然我都答应入丁了，那就请大伯买1头耕牛吧。若不然，我走了这15亩田，我爹娘根本做不完。这个我倒是能满足，毕竟他们是为我大房种地，我萧府也不是这么不近人情之人。萧账房，正好王家有1头淘汰下来的老牛，既然你萧家需要，那我就替家主做决定，将这头淘汰下来的老牛以50两的价格卖给你。萧账房，你看如何？如此就多谢管家了，这是50两银，请您收好。行了，既然事情解决了，那我就回去了，好好替王家做事，以后好处少不了你的。哼，一家子全是贱货，敬酒不吃，非要吃罚酒，现在还不是乖乖的替我家若清去入丁？你这头耕牛最好死在战场上，要是你瘸了腿回来，那你就准备给我耕1辈子田吧。爹娘，你们再忍忍。今日之仇，孩儿定会让他们10倍奉还。他日孩儿定会带兵回来，踏破这萧家房门。晨儿，娘什么也不求，你若能活着，千万别回来，找个没人认识的地方娶妻生子，娘就算死也瞑目了。大房有王家撑腰，我们斗不过的。娘，您放心，孩儿不会死，还要让您和爹过上好日子，相信我。县里回来说，匈奴闹得凶，边军都调去北边了。如今东人大雪，边胜空虚，东人怕是要打进来了，怪不起的到处征丁呢。这些壮丁送上去，面对东吴铁骑，那不是纯送死吗？娘，别难过了。晨儿，这刀你带去，这是当年你爷爷花30两给我打的，当年爹就是靠他在战场上活下来的。好刀，可惜久不用，生锈了。这分明是老兵才懂得磨刀法，晨儿连军营都没进过，怎么会这个？难道我儿天生就是当兵的料？爹，这刀太久没用，钢口脆了，一刀下去容易裂口，需要回炉淬火。这是爹今天换的1两银子，你明天去乡里找铁匠把刀淬火。战场上刀就是命。晨儿，若是真上了战场，记得跟紧那些老兵，他们做什么你就跟着做什么，明白吗？放心吧，爹，要是冲锋，我就躺坑里；没坑，我就拉几具尸体垫身上。只要听见撤退，我一定拼命往回跑。你这孩子，这可是战场上老兵游子的保命法子，你竟无师自通。只要你能活着回来，比什么都强。师傅，帮我将这把刀淬下火，许久不用，不大好使了。嚯，好刀啊！最近买兵刃的人不少。小子，你这刀卖吗？乡里王三公子正出高价询摸呢。不卖，劳烦师傅淬火便是。师傅，你这里能打匕首吗？匕首？这年头谁打那玩意儿？不是刀剑就是锄头铁犁，那小线不顶用。我就想打一把，接不接？接倒是接，不过匕首费工，价格和普通大刀一样，
得要6000银子。你若舍得，我就起炉。连淬火一共1两，但我有个要求，得按我的图纸来打。哈哈，只要银子到位，你想打成什么样都成。纸笔在那儿，你自己画吧。罢了，战场上短兵相接，1寸短1寸险，长刀在混战中施展不开，必须配一把近战利器。师傅，就照这个模样打。这是什么玩意儿？你确定要这样打？没错，就按这个样式，分毫不差。年轻人，这匕首刀身这么短，刀把上还带着4个指环，你确定能用？我确定。行吧，既然你坚持，我就照着打。不过丑话说在前头，打出来你可不能反悔。说实话，就这小东西，收你1两银子，我这心里真有点过意不去。您尽管打，绝不反悔。您要是实在过意不去，就顺手再帮我打一把小点的，我这就给您画。这铁匠手艺还算凑合，等我好好打磨一番，战场最强兵王就回来了，高低也得混个将军当着。还是太弱了，这爆发力连以前的30%都不到了。出刀还是不够顺手，得加紧练习。投军是为了立军功、掌大权，绝不能当任人宰割的炮灰。还有大房那帮畜生，昨天打我爹娘的仗，老子要让他们100倍奉还。娘，你放心吧，孩儿一定会活着回来的。你和爹在家要照顾好自己，等孩儿回来。晨儿，娘不求你大富大贵，只求你能活着。行了，孩他娘，时间要到了，让晨儿去吧。哟，这不是萧二瘸子吗？今天来送你家萧晨啊，才18就入丁，你猜他能活着回来吗？就他这样瘦弱的身体，去了战场上也是只能当炮灰。萧二瘸子，要我说还是好好看看你儿子吧，这次去就是永别了。吵什么吵？还不赶紧排好队！村里正要清点人数。本村32名入丁者全都到齐了，你们去往军营，一定不要丢了我槐树村的脸，努力挣个对证回来，光宗耀祖。小人槐树村李正林德柱，槐树村符合入丁者一共32人，全都在这里了。从今日起，你们就是我幽州南云边军的一员。去到军营，穿上这身盔甲，我大千国的边境就要靠尔等守护。至于你们是战死沙场，还是封侯拜将，那就看你们的本事了。发疯！现在念到名字者上前领俸。陈老四5两，张二娃5两，小陈5两。多谢，这些是入丁的饷银，本队只给你们1刻钟告别。爹，我走了，在家记得照顾好娘，别老为我考虑。你们俩要时常买些肉补补。晨儿，答应爹一定要活着回来，这银子爹留着给你娶媳妇儿。时间到，槐树村壮丁听令，出发。银子拿来！刚刚村头发银子，我们都听到了，快些将银子给我！我是你娘，你要忤逆我吗？这是留给晨儿娶媳妇儿的，你们别想抢走！反了你了！给我将这个不孝子按住，把银子抢过来！得嘞，奶奶。奶奶，这是那耕牛的买命钱，有5两呢。还是我家若清懂事，这5两银子够给你买礼物送给夫子了。娘，等以后若清考中后，我们一家肯定会好好服侍你。是啊，奶奶，等以后我中举了，孙儿一定会好好报答您的。当家的你没事吧？他们竟然如此恶毒！我没用，我没用啊！都怪这条腿，当初我为什么不死在战场上？当家的你别说了，你别说了，就算是这样，我们也要好好活下去。我们还要等着晨儿回来呢。我没用啊，我一个废人还不如死了算了。这代郡和8郡已被东湖占据，知宁关便是最后屏障。拿去吃吧，你这瘦弱的身子可别还未到军营死在路上了，省得到时候校尉大人怪罪下来拿我开刀。多谢对证。哟，
还认得出来我的官职呢。不过我可不是队正，我只是副队正。在下萧晨，看副队正如此英武的模样，成为队正也只是时间事体。哈哈，算你小子会说话。我叫王猛，以后在军营内有事可以来找我。赶紧吃吧，你要是再不吃，那些人就要上来抢了。所有人继续出发，距离大营还有半日路程。要是不能在晚饭前赶到，你们今天就等着挨饿吧。烈火营5队副队正王猛奉命带壮丁入营，进去吧。我的天，这大营也太大了吧，得有上万人吧？这里是军中大营，我们是烈火营，每营1000人，由校尉大人统领。看见那座最大的帐篷了吗？那是校尉大人的大帐，谁也别乱闯，否则军法处置。副队正，听说伙夫不用天天训练，打仗也不用冲最前面，是真的吗？是不用训练，但能不能选上得看伙夫长。如厕必须去旱厕，谁敢在营区随地大小便，军法伺候。要是谁不小心掉进粪坑，那可真是要被淹死了。布局虽合理，但卫生太差，垃圾、尿骚味、污水，一旦天热，极易引发瘟疫，必须防范。先暂住第3营房，训练结束后按表现分队，放好包袱，等会儿去府房吃饭，别乱跑。这归我，别挤，我先到。 20个营约2万人，却只占大营1/10，主力已调往边境，正与匈奴决战，局势比想象更严峻。多点，别抢，一个一个来，饿死鬼投胎吗？打了饭就得吃完，谁敢浪费粮食，军法处置。你怎么不多打点？他们恨不得把盆都舔干净，你这点分量能吃饱吗？副队正，您不也只打了这么多吗？那是因为我是老兵。那你倒是说说，你为何不多吃点？入营即士兵，军人要时刻做好战斗准备，吃饭只吃8、9分饱，一旦下一刻爆发战争，身体才能最敏捷。吃太饱反而影响反应。哈哈哈，不错，你哪儿都好，就是太瘦了。老严，给他1碗肉汤。新兵训练期间，他每天可多得1碗肉汤。你照做就行。等校尉大人回来，我自会向他禀报的。得嘞，您都发话了，算这小子捞着了。队正才有的肉汤。小子，若是新兵训练合格，过后就来我队里吧。小陈，识相的就把肉汤给我们分了，要不然过后有你好受的。所有新兵叫上集合，一个重肉还未到者，军法处置。谁呢？腰带呢？别动！别挡路！我衣服呢？赶紧去伙房拿2个馒头，吃完了叫上集合。就这样的兵，到了战场上还不得尿裤子？起床都这么散漫，明天咱们可要好好练一练这些新兵蛋子。就这散漫的样子，只怕练半年都不能形成战斗力，上了战场只有送死的份儿。古代军队纪律确实是大问题，草原多骑兵，步兵若不能成阵，2次冲锋就会被打散。若这就是幽州边军精锐，只怕幽州堪忧啊！乱点也好，乱世出英雄，只要有足够大的势力，莫说封侯拜相，到时候这天下，我萧晨也要争一争。那边站，别起，馒头还没吃完呢。哎，你们看那个新兵是个傻子吗？你看他站在那儿一动不动的。切，一个新兵蛋子而已，看他那样子，一阵风吹过去，他都要倒了。这样的纯坦去了战场，只会成为东湖人的刀下亡魂。不对，你们看他虽然瘦弱，但是他站立的姿势笔直如松，一双绷紧的腿像是木桩插在地上一样。嗨，站的直有啥用？难道上了战场站的笔直等敌人来砍吗？你们看那萧晨，他这是被这种场面吓傻了吧？看他那僵硬的样子，一定吓得不轻。他只不过是个小屁孩，哪里见过这世面？这种人就是丢我们槐树村的脸。哟，小子，你这是吓傻了吗？怎么站得跟木桩一样？
让老子看看你到底有没有胆儿！我警告你，别动我！老子就动你了，怎么的？你还想打我呀？来呀，你动手试试！老子在村里欺负你，到了这军营之内也一样欺负你。有本事你就打我一拳试试！下次再惹我，就不是打你一拳这么简单。不信，你们就试试。这么多刀啊！要真上战场，全都站好了，所有人计声，谁敢在指挥使大人训话时出声，老子砍了他！你他娘的不用站这么直，瞎表现什么？哼，很好，能有这么多壮丁入营，本将很开心。但现在你们充其量就是个庄稼汉，入了我知宁关，我就有义务把你们练成合格的士兵。我叫韩福龙，知宁15军指挥使。15军过半兵力已抽调冀州支援，你们就是填补我15军的兵员。闭嘴！他日上了战场，若让我发现有贪生怕胜者，原地格杀。现在听令，所有新兵排队领取盔甲兵器，军册留名。排队，谁急老子抽谁。2万人只剩3000老兵，看来前线确实在决战，敌军攻势极猛，必须尽快拟弄张地图，摸清这乱世的势力分布。下一队，晒死人了！还要等多久？下一位到。籍贯、姓名、年纪。青云县槐树村，萧晨，今年18。拿好了，桐油梅干别乱碰，这是你的身份牌，以后在战场上要是战死沙场，凭着牌子确认身份。多谢。下一位，下一位。拿好了，去旁边领兵器。我自己有刀了，不领行不行？行，只要你觉得你的刀比这些好，那你不领也行。自带兵刃要登记，丢了坏了军中不管。姓名：萧晨。这具身体底子太差了，等训练时必须给自己加码。很好，站了这么久还没有人倒下，这让本将很欣慰。现在告诉本将，你们累不累？新兵训练半月后按表现分队。今天下午本将开恩让你们休息，明日卯时3刻教场集合，老兵会带你们训练，若有消极者，军棍伺候。多谢。训练强度未知，这馒头留着中途补充体力保命。前世那名29军老兵教的破缝8刀，没有花里胡哨的招式，刀刀都是奔着取人性命去的，在这乱世最实用。迎面大劈破风刀，吊手横挥使拦腰。真是累死了！我们知宁关都10年没打仗了，这还练个屁呀！让这些新兵蛋子自己玩去吧。可不是嘛，本来日子过得好好的，上头非要抽调兵马去支援冀州，丢来这2万新兵让我们留下来训练，这算什么事儿？迎面大劈破风刀。你看那个萧晨傻不拉几的，一个人还在那儿练呢。嗨，要我说干脆别练，回去睡觉更好。都10年不打仗了，估计那些东国人也不敢来。陈哥，
那第5式跨步挑游4分雷，我总是练不好，这是为啥呀？对，还有我，这第5式我也练不好，我总觉得跨步的速度太慢了。刘虎，你练不好第5式，是因为你脚步力量不够，所以在变化脚步时你后我总是跟不上。今晚跑步夜训之时，你在脚上绑上2个沙袋，增加重量。得嘞，听你的，陈哥。李青，你的脚步力量倒是够，但是反应慢，前脚总是被后脚拖累。夜训时我会在地上画一条长格子，到时候你左脚进右脚出，慢慢增加速度，锻炼双脚反应能力。赵龙、王子琛、岳不关跟着我正常跑步。好嘞，陈哥，回去吃完饭我们就来，在校场上休息一会儿，我们就继续训练。可以啊，小子，听说你们现在天天加练啊？不错。见过王副队。吃饭，待会儿我也跟着你们一起加练。刘虎，你跑你的，别管我们，记住一定要慢跑，重心往前，挺胸平视，跑完半个时辰便结束，别贪。得嘞，陈哥，那我去了。李青，这是敏捷步伐训练，能够很好的训练步频。看好了，我演示一遍，你照着动作慢慢练，再提速。笑个球啊！信不信揍你们？哎，小陈，你这训练方法也太邪乎了吧？就这样在地上跑来跑去就能训练敏捷度？王副队有所不知，只要2只脚通过训练产生本能反应后，就能大大提高敏捷度。这只是最基础的训练而已。要是真正的精锐训练，那还有更多的科目，平衡木和障碍训练那都是家常便饭。精锐训练，你小子从哪儿听来的？以前听一位老兵说过，他说真正的精兵练的从来不只是刀。得了，你说的我也不懂，说吧，接下来我们要怎么练？你们都是缺少爆发力，所以接下来你们跟着我的步兵一起跑，我快你们也要快，我慢你们便跟着慢，就练1个时辰，往后我们也是每天加练1个时辰。哟，张队长，这小子还挺勤快啊，这么早就练刀了。那不是我们队的那个萧晨吗？那小子一天天的假装努力，我早就看他不爽了。小子，见到本队正来了，你竟然不行礼，你眼里还有没有我这个上官？小的萧晨见过张队正。小子，见了队正还不跪下？他娘的，看你一天天的假装努力，老子就烦。没错，还不赶紧给队正跪下磕头？你眼里还有没有上官？作为一个新兵，见到我们老兵不行礼也就算了，如今面对队正，你竟然如此无礼。既然张队正无事，那小人就继续练习了。站住！不知张队正还有何事？没事就不能叫你了吗？见到上官下归礼，你不明白吗？还是说你看不起我这个队正？启禀张队正，副甲之事不行大礼，这是军规中规定的。小的如今副甲在身，请恕不能行下跪大礼。哟，小子，没想到你还会看军规呢。但是本队正小看你了，没想到你还识字。小子，这刀你哪儿来的？回队正，这是小的家里祖传的。祖传的？哈哈哈哈！告诉你，本队正看上这把刀了，现在给你一个机会，把这把刀献给我。队正，此乃我的刀，是我私人财产，请恕小的不能给你。大胆！队正大人看上你的刀，那是你的荣幸，你还不将刀献出来？你想找死吗？没错，一个新兵蛋子也配用这么好的刀？识相的赶紧将刀交出来！哎，都闭嘴，省得让别人觉得是我欺负一个新兵蛋子。小子，我再给你一次机会，把刀给我。队正大人，小人也正式告诉您，想要我的刀，不可能。狂妄！顶撞上官，罪加一等。今日本队正就教训教训你。好，你还敢躲？看来你是真没把我这个队正放在眼里。招腿！我不能落个以下犯上的罪名，这里全是张牧的人，没人能替我证明是张牧先抢刀。张牧，你在做什么？欺负一个新兵，亏你也做得出来！王猛，老子的事你少管。这萧晨不敬上官，以下犯上，老子这是在执行军法。胡说八道！就算执行军法，那也是督战队的事。你一个队正哪里来的权利执行军法？刚刚你不停动手，人家萧晨根本就没有还手的意思，他哪里以下犯正了？我倒是看到你仗着队正之名在欺负一个新兵。王猛，老子在教训自己这里指手画脚，别以为王大山校尉是你堂叔，我就不敢动你。来，你有本事动我一下试试！今日我王莽要是不把你张牧打得满地找牙，我就不姓王。王猛，今日你无论如何都保不下萧晨，他以下犯上，你说这事要闹到指挥使大人那里，你觉得指挥使大人是信我的，还是信他一个新兵蛋子？你这到底怎么回事？王副队，是张牧想要抢我的刀，我不给他，他便动手了。我一直在闪，没有还手。原来是你这个不要脸的想抢人的刀，亏你还是队正。就你这种人，要是给你足够大的权力，你不得带兵去抢老百姓的家呀？王猛，你血口喷人！明明是那小子以下犯上，你少在这里给我泼脏水！不信你问问他们，是不是这小子以下犯上？没错，是这萧晨以下犯上，他眼里没有上官，竟然敢和张队正动手。我们都是亲眼所见，就算闹到指挥使大人那里，我们也不惧。张牧，你不是想要我手上的刀吗？既然如此，你敢不敢跟我打一场？要是你赢了，这把刀我给你。正好王副队和郑某人都在这儿，就让他们作证。要是你赢了，这把刀归你；若是我赢了，这件事就这么算了。你看如何？萧晨，你疯了！这张牧可是上过战场的，杀过好几个匈奴士兵，你如何能是他的对手？没事，王副队，我有把握。特种兵出身的我，根本就不靠蛮力取胜，在敏捷度上，我比他强上不少。若是真正的以命相搏，我有70%把握杀了他。好，
既然你找死，那我就成全你。王猛，这你可听到了？是这萧晨要和我比的，这条件老子答应了。若是老子赢了，刀归我；若是老子输了，他以下犯上之事便算了。张牧一个对证，竟然不要脸的和一名新兵比行吗？不比也行，那就一起去指挥使那里，定萧晨一个以下犯上之罪。王副队别说了，刚刚在这里的都是张牧的心腹，就算闹到指挥使那里也是我的错。帮我拿着刀，既然他答应了，那我就和他比一场。哼，敬酒不吃吃罚酒，小子，今天老子不仅要你的刀，还要打断你的腿。那你就试试，别等会儿被我打趴下，让这些新兵看你笑话。你，小子，就你还想绊倒老子？哼，老子能在战场上活着回来，岂能是你能绊倒的？那就继续。哈哈哈哈！萧晨，这就是实力，就算你再练1年，在老子面前也是徒劳。哼，就这把小匕首也敢拿出来，以为老子是吃干饭的吗？那你就试试。张牧，你输了。哼，你说什么？就你这小刀划了几下，老子就输了？在做梦吗？张牧，若是萧晨刚刚划了的不是你的盔甲，而是你的脖子，你已经死了。胡说八道！拿老子的刀来！张牧，比试可以，拔刀伤人就是私斗杀兵。王猛，这小子以下犯上，今日我就让他知道军中规矩。哼哼，就凭你也想和我抗衡？来得好。哼！萧晨，萧晨赢了。张牧，你输了，之前那事儿过去了，大家可都见到了。你若算闹到指挥使那里，我们也有话说。承让了，张队正。萧晨有点意思，一个新兵竟然能打掉张牧的长刀。张牧抢刀在先，此事暂不追究萧晨。张牧那边罚风1月，先让他养伤。是将军。训练结束后，让王猛来找我一趟。是将军，小的告退。王密，又杀掉歪掉，散吧散吧。王副队，将军有请。知道了，带路吧。末将王默见过将军。没大没小，这里是军营，不是家里，在我这儿就算了。若是在其他校尉面前，你可不要丢我的脸。听说你和那个萧晨关系不错，是你吩咐伙房加肉汤的那个吗？对呀，刚入营之时，我看他太瘦，实在是看不过去了，所以才吩咐伙房。听说早上在校场上，萧晨和张牧发生冲突了。是啊，三叔，那张牧本想抢夺萧晨的长刀，还想污蔑萧晨以下犯上，萧晨不得已之下才提出比试。那张牧本以为赢定了，结果却是被萧晨反杀。若不是萧晨留守，估计张牧早死了。快，好好和我说说，这萧晨有什么特别之处？他是如何将张牧的刀打飞出去的？2把形状怪异的匕首，这萧晨只用2把匕首就能击飞一个百战老兵手里的刀。没错，2把匕首一弯一直，一长一短。正好过2天就是新兵训练结束的日子。萧晨训练成绩出众，又能带动新兵，烈火营也缺基层骨干。王猛，传我将令提拔萧晨为师长，你挑几个好手在他手下。谢三叔，哦不，谢将军。去吧，办事稳妥些。汉子营刘二，快开门！你们在这看着，我下去叫人开门。多谢，都是弟兄，不必客气。敢问3位兄弟，戴军的雪下得大不大？戴军的雪比咱们这儿还要厚1寸，听说八舅雪更大。多谢。驾。李青，你和刘虎、赵龙几人继续巡逻，其他人跟着我回敌台内休息。下半夜你们再来换我们，大家轮流歇息。陈哥，平时夜巡大家都不怎么睡的，白天早就睡够了，我们不困。听我的，如今代郡8郡大雪封山，戈壁上一片白雪茫茫，再加上最近探奇频繁，粮草调动也乱，我猜测东浑草原上现在肯定已经到处是雪灾了。今年这场大雪，只怕到明年4月都化不了。草原上根本没那么多粮食撑过冬天，
所以我断定今年冬天人必定犯边。大家放心，平日里大家训练都很拼命，只要上了战场听我指挥，就不会有大问题。现在分批守夜，白天也别睡太死，留足精神应对突发战事。得嘞，有陈哥在，我们放心。慢着啊！从今天起，所有人睡觉不卸甲。若是战事一起，敌军转瞬即到，只怕没人会给你们留穿盔甲的时间。那就不脱了，穿着还保暖呢，就是有点硌得慌。就你还怕硌得慌？你刘虎这一身皮跟老牛皮一样厚，只怕刀都砍不破啊！就是，全当盖铁被子了。现在还能笑得出来，等真正上了战场，见到了滚落的人头和血淋淋的肠子，又有几个人能活着回来？王副队，我有要事想面见校尉大人，劳烦您带我去一趟。走吧，正好我也要去找校尉大人，一同过去。见过将军，见过将军。你们俩什么事儿？启禀将军，如今天冷，城关上我们营的值守段，要不要多派些人，缩短弟兄们巡逻的距离？进来吧。小陈，你呢？你也是为了巡逻增兵的事？启禀将军，属下并不是为了巡逻。如今8郡外的戈壁白雪覆山，东浑草原必定发生严重雪灾，他们的粮食绝对撑不到明年4月。属下猜测，东湖人极大可能会在近期犯边，还请将军禀告上峰。哼，连一个师长都明白的道理，那4个指挥使和新来的左参将竟然都不明白。原来将军也是这么想的。坐下说，好好说说你是怎么想的。三叔，喝茶。小陈，你也喝，别拘着。三叔，王副队居然是校尉大人的亲侄儿，平日里竟一点没看出来。在军营里称呼我为校尉大人，别一口一个三叔的。将军，我们知宁关只有2万新兵和3000老兵，一旦东湖人大军压境，根本挡不住。属下建议立刻派探子营渗透代州，监视敌军，同时上报幽州刺史，请求调遣各郡府兵支援。若有刺史的10万府兵做后盾，知宁关方可万无一失。连你都能看出来的事，我岂能不知？可我刚刚在中军大帐向韩参将提及此事，那群小可爱却笑我多虑。韩参将说我疑神疑鬼，4个指挥使也一味附和。那韩福龙更是拍马屁，说有韩参将在，东湖人绝不敢犯边。三叔，那韩参将到底是哪里调来的？这韩参将是幽州刺史韩馥的儿子，他韩馥趁着边军抗击匈农，朝中武将调离，上书让儿子来知宁关暂领参将，这是要将手伸进边军，让整个幽州姓韩。韩福龙他们4个指挥使都看出来了，正忙着拍马屁呢。看来这幽州刺史不安分啊。将军，韩刺史安排妻子来边军，朝廷就这么同意了。朝中局势不是我们能猜的，虽不服律令，但韩刺史有这本事。问题是这韩公子不作为，是要葬送知宁关呐。来人啊，末将在，传我将令，烈火营营内从今天起睡不脱甲，刀不离手。城关上我们负责的位置巡逻从3士增加为1队。是。你们也要时刻准备，东湖犯边的日子不远了，上了战场多收割军功。记住，大前国记军功是用敌人的左右，杀敌之后莫要恋战。是三叔，是将军。下去休息吧，巡逻眼睛放亮点，特别是出关清理积雪时，小心东湖偷袭。属下告退。敌人压境，快禀报参将将军，东湖军队犯边了！东湖军队犯边！东湖军队犯边！报！启禀韩将军，东湖军队犯边！大胆！谁叫你擅自闯进来的？将军，紧急军情，东湖军队压境了！将军，是因为紧急军情，小的才闯进来的，将军饶命啊！行了行了，他娘的一个个的都来打扰本将军休息，放开他，让他滚出去！这大冷天哪里来的东魂军队压境？都10年没犯境，顶多又是小股骚扰。你们几个替本将更衣，本将军倒要去城楼上看看，是不是真的有东魂军队犯边。是。启禀将军，烈火营王大山校尉求见。这个王大山他想干什么？不知道本将正在更衣吗？让他在外面等着。王校尉，将军让你等着，若要硬闯，那就别怪我们不客气了。大胆！王大山，你要干什么？韩指挥使，东湖军队都压境了，我们要快些下令军队集合啊！急什么？韩将军身为本军参将都不急，你一个校尉在这里着什么急？嘿嘿嘿，这个王大山不懂事，我已经教训过他了。各位弟兄，手里的刀都收了吧，我带着他们在这里等着。末将参见将军。都免了。是谁说的东湖军队压境？都跟着本将军上城关看看。嘿嘿嘿，有将军在，连那些东湖人也不敢放肆。他们只要敢来，定要他们有来无回。各位，
跟着我一起去看看。将军，下令集结军队吧。若是东军队真的攻城，只怕知宁关隘撑不了多久啊！你是主将还是我是主将？王大山，你这是在教我做事吗？好，你不是想集结军队吗？那就将你的烈火营集合带上，跟随本将军一起去看看。是将军。你们看了吗？这王大山连好赖话都听不出来，他还真跑回去集合烈火营去了，真是不知他脑子里装的什么。这大冷天的，东湖人傻了才会来攻城。就算东湖军队真的要攻我知宁关，我们只要坚守不出，这种天气下冻都要把他们冻死在外面。韩指挥家说的没错，只要我们坚守不出，那这些东河军队冻上1-2天，基本上他们也就被冻死了。诸位，跟随本将前去城关上看看。烈火营的将士们，如今东都人犯边，我们身为大前男儿，是时候该为国家出力了。拿出你们的男儿气概，到了战场上给我多杀几个东都人！老天爷，东北人真的来了！你说我们上了战场会不会死啊？天气这么冷，拿刀的手都使不上力，更别说上战场了。希望将军别开门出去迎敌，我们只要在城关上做做样子就行了。对啊，我们还是祈祷那些东北人退兵吧。兄弟们别紧张，我们和东湖10年没打仗了，这时候我们紧张，说不定外头的东湖军队更紧张。若是真的到了战场上，你们9人便跟紧我。听我命令，全营在此等候，不许再发出任何声音。亲兵队听令，在我离开后，所有人敢发出声音影响军心者，斩！哈哈哈哈哈！就这点东湖军队，便想攻我们知宁关？这东湖人脑子怕是傻了吧？哈哈哈哈！韩福龙说的没错，这东湖军队只有1000多人，就这点兵力，别说攻城了，就连大门他们都靠近不了。我呸！就这点兵力也想攻我知宁关？他娘的，真当我幽州韩景堂是好欺负的不成？韩福龙对此你怎么看？启禀将军，这小东东湖军队不过1000多一点，这其中骑兵更是不到100人。据末将分析，今年东湖草原雪灾，定是有很多战马冻死。今日这1000人的东湖队伍来此，只怕是想探一探我们知宁关的虚实。所以现在我们要表现出毫不在乎的样子，不能让他们摸清我们关内真正的兵力。将军，东湖和我们10年未交手了，末将猜测，如今他们也摸不清我们的具体实力。现在他们只派出这1000多人来此，其目的应该是要看一看我们的反应。若是我们拒守不出，只怕会让东国人以为我们怕了。若是我们全军出击，也会让他们看出我们心虚。现在我们双方都在互相试探，我们也不知道如今的东原人战力如何，所以末将觉得派出1营兵马出去和东原人来一场正面交锋，我们就站在这城关上看着，看看如今的东湖到底有多少实力。若是东湖人实力强横，那您就向幽州城请援，有幽州刺史大人在，这些东湖人根本不足为惧。韩指挥使不愧是我韩家本家，你倒是跟本将想到一起去了。不知哪一营想要率先出击啊？将军，王校尉素来谨慎，由他出战最稳妥。烈火营也已经整备完毕，不如就让他带着烈火营出去，正好替我们试试东湖军队的刀锋。末将王大山见过将军，烈火营已经集结完毕。免礼吧。王大山，你看看下方的东湖军队，你有何感想？启禀将军，这小富数人军队虽说是来查探我方虚实的，但末将觉得还是不可掉以轻心。行了，今天本章就问你一个问题。若是让你带着烈火营出击，你有没有把握将这一东湖军队驱逐？我将定不辱命。王大山听令，本将命你率领烈火营出击，是给我将这些不知好歹的东湖人杀得人仰马翻。是，我将遵命。韩将将军有令，命烈火营全体出击，驱逐关外东流军队。告诉你们，进了边军，迟早要面对这一天。谁要是敢当逃兵，不用东湖人动手，老子先一刀砍了他。所有人听令，随我出城斩敌。弟兄们都听着，待会儿两军交战，你们9人的队形一定不能乱。交战的时候，3个人为一组，我往哪里冲，你们就跟着往哪里杀，专门挑落单的敌军下手。3打1，还砍不死他吗？只要不往人多的地方硬扎，你们就一定能活下来。陈哥，你虽然这么说，但现在真要玩命了，我这心里害怕呀。别光想着害怕，对面的东魂军大多也是第一次上战场，只要我们表现的比他们狠，那害怕的就会是他们，明白吗？明白了。只要我们不害怕，害怕的就是他们。来将何人？竟敢犯我知宁边关！东湖右大都尉麾下扎哈布前副长哈尔乌，你又是谁？
敢挡爷爷的路！烈火营校尉王大山，好好记住你爷爷的名字。到了阎王殿，好去报信。放肆！可恶的前人，老子要把你生撕了！怕你不成？今天就让你们这群东湖鞑子有来无回！东湖二郎听令，冲！杀光这些前人！烈火营冲上去，一个不留！全军冲锋！还有退缩者，力斩不赦！刘虎、李青，带上王子健和岳不来去围下面那个。赵红，带其他人解决右边的。是，师长。哈哈，这个前人是我的！哈哈哈。该死！这汉子力气太重，一起上，宰了他，割了他的人头立功！杀！哼，我看上你的军功凭证了，所以你还是留下了。弟兄们，跟我冲！萧晨，救我！救我！救救我们！萧晨，我们都是槐树村出来的，求求你救救我们吧！不敢杀人就等死吧！这次救你们是看在同村的份上，战场上没人能救得了你们。若想活下去，就拿起你们的刀跟东湖人拼了。战场上救不了所有人，只能带活着的人继续冲出去。我想回家，我要回家种地。回家，我们回家。长生天，我想回家，救救我吧！难道是祖先显灵了？我竟然一刀劈飞了东湖兵，看来这些东湖兵也是不堪一击！杀呀！李青，带着人回来，别追了。陈哥，为什么别追了？这些东湖兵开始怕我们了，现在正是好机会啊！是啊，陈哥，我们不如趁此机会多杀几个敌人，捞一些军功回去。听我的，别追了，事情不对，这些东侯兵好像在意，他们这是在佯装打不过，想引诱我们上当呢。走，朝着王将军的位置冲去，要尽快将这个消息告诉将军，免得烈火营越追越深。东湖二郎听令，退，撤退！烈火营全体士兵听令，从后莫追，别追了！将军，原来是萧晨啊，怎么样，没事吧？属下无事，只不过我觉得这场仗赢得太过轻松了，那些东族人仿佛在故意放水。别说了，组织队伍，收兵回城，让别的营出来打扫战场。好，哈哈哈哈！看来东湖军队也不过如此。麦副长，我们要追上去了。那个瘦弱的前人已经杀了我们10几个弟兄了。不用追，按大都尉的令，败给他们，别露底儿。让城上的将军们看见他们赢了就够了。看到了吗？这就是东湖军队的战力。王大山的烈火营全是新兵，都能把东湖军队打趴下。哈哈哈！看来10年未经历战争的东湖，如今战力大减啊！将军说的不错，不过末将以为还是暗力打扫战场，确认敌情，以免东湖另有后手。不错，韩文指挥使，你能想到这层原因，本将很高兴。看来你确实是个人才。他日等本将有机会，定会在我父亲面前好好夸奖你。末将谢过将军，因为在将军手底下做事，末将才能学到这些。这一切都是将军您教的好。韩指挥使，快起来，身着盔甲，不必下跪。谢将军。将军，派人出去打扫战场吧。那些身亡的士兵，要让人出去挖坑掩埋，还要捡取散落战场的盔甲和兵器。这些小事你安排吧。是。你们谁出去打扫战场啊？指挥使，我去，让我去吧。苏南方，你去。谢指挥使大人。我们是来登记军功的，还请通报一番。你们10人都杀了东湖兵吗？是的。进去吧。
启禀大人，我们是来登记军功的。哦，登记军功，在我们知宁关好久没人来登记军功了。来这边排好队。俺叫刘虎，杀敌3人。行了，在一旁站着。你们呢？将凭证全部拿出来。我叫李青，杀敌5人。我叫赵龙，杀敌3人。我叫王子京，杀敌3人。我叫岳无关，杀敌2根。敢问大人，为何不下笔登记他们的名字？你叫什么名字？萧晨。你的杀敌数量呢？拿出来。烈火营师长萧晨，杀敌16人。萧晨是吧？看你是个可造之才，我提醒你一句，这些军功需要上交。为什么？这是我们拼了命才得到的军功，凭什么上交？都闭嘴！听军需官大人说。数过了，有41副。实话告诉你们，我看了你们的出身，没一个是世家大族，所以这军功得记在士族子弟头上。等他们升迁了，或许能赏你们个对称当当。敢问军需官大人，我们这是边军，有哪些世家大族会派子弟来此？上至参将，下至对正，哪个不是世家出身？说白了，这些军功都是给指挥使和校尉大人的，他们拿了好处，自然会记住你们的名字。看你小子是个明事理的，这10两银子拿去分了。小的记下了，多谢大人解惑。陈哥，为什么不让我们闹？那军需官明摆着是欺负人。就是啊，我们拿命拼来的军功，凭什么白白送给那些世家少爷？我不服！闹有用吗？刚刚你们要是闹起来，立刻就会被治个大闹军需处的罪名，军法处置下来，打得你们皮开肉绽。下次上战场，你们谁能活下来？难道军营就没王法了？我们去告他们！告！在这军营里，你连大门都出不去，就会被打死。至少给了10两银子，我们正好10个人，1人1两，人人有份。知足吧，在这大前国，我们现在还斗不过那些根深蒂固的世家，但这不是对你，只是现在我们没有掀桌子的本钱。这笔账我记下了，总有一天要讨回来。回去好好训练，活下来才能谈以后。萧晨求见将军，还请兄弟代为通报。原来是萧市长，稍等，我这就进去禀报将军。萧市长，将军请你进去。哈哈哈，快来这儿坐。大晚上的来找我何事啊？将军，属下夜里求见是想问问军功之事。弟兄们的军功，去登记军功之时碰壁了吧？这很正常。知宁关已经10年没有发生战争了，所以刚开始军功被强行上交，这不齐。我知道这对于你们这些出身低微的普通士兵来说难以接受，但是世道就是这样子，穷苦人家想要翻身并不是这么容易的，所以你想要脱离出来，就必须要找一处阴凉地庇护。我知道你是明白人，朝廷之内各个势力错综复杂，每一方都有大量氏族大家族的，他们才是掌控整个大前国的存在，甚至皇家都奈何不了他们。所以在这世道之下，你若想出头，那就要寻一处阴凉地庇护，你明白吗，萧晨？将军说的没错，其实这些问题我也早就想明白了。今夜来找将军，只是想纠正一番而已。看来如今的大前国确实已经烂到骨子里了。不错，萧晨，我之所以跟你说这么多，那是因为我见你是个人才。我王家虽然不是什么名门士族，但在幽州也是有一定的话语权的。虽然比不过刺史韩馥的韩家，但我王家也是霸占一郡的存在。实话告诉你吧，我王家表面上依附韩家，但在朝里也并非毫无根基。至于更深的路子，如今还不到细说的时候。我王家有如此实力，在这朝中尚且说不上话，在这边军也只能捞一个校尉。你说你们这些出身的人能出头吗？萧晨，我话说到这个份上，你应该明白我的意思吧？多谢将军，属下定以将军马首是瞻。哈哈哈，好，如此也好好在我手底下做事。我代表王家向你保证，将来你会有出头之日的。王大山是在给我画饼，也是在试探我。王大山能用，但不能全信。眼下跟着他，至少能保住兄弟们，也能给我更大的权力。若能成为对正，就能领50兵。这50人积累自己身上最小，再加上战暗火的洗礼，只要我能收获一批百战老兵，再经过一番训练，这绝对能成为我在这世界的立足之本。去，别在这碍事儿，死人有什么好看的？赶紧走！这年代没有抗生素，若是伤口感染了，这些士兵必死无疑。这刀伤本不致命，但是因为没有得到有效的治疗，所以很容易感染。这些军医根本不会缝合之法，一旦刀口深而长，就只能等死。哎，大哥，你这是干嘛去啊？去丢烂菜叶，我帮你去呗。既然你这么上道，那你就去吧。大哥，再给我点炒米水呗。对了，咱们这有芋头吗？或者煮过芋头的汤水也行。芋头？就你还想要芋头？那种东西可是极为珍贵的贡品，只有京城那些大官家里有。咱们这鸟不拉屎的边关，你还想要芋头？等你哪天当了朝堂大官再说吧。没有就算了，多谢大哥。
你拿回来一筐发霉的烂菜叶做什么？你该不会想着吃这些烂菜叶吧？这些都发霉了，有毒的。闭嘴吧你们！这堆烂菜叶说不定在关键时候能救你们的命。陈哥，你说这烂菜叶能救命，我可不信。陈哥说能救命就一定能救命，哪儿那么多废话？干得漂亮，李青，帮我看着他们，别让这些小兔崽子把这堆东西丢了。得嘞。这只是最粗简的尝试，成不成全看天意。就算成了，也只能在无药可救时赌命用。李青，把这些烂菜叶拿出去丢了。陈哥，你不是说这些烂菜叶能救命吗？怎么又要丢？说了你也不懂，你若是很闲，就拿着刀去外头多练练我教你的破风八刀。真的好臭，只要1个多月过后，成不成就知道了。南叶只是用来试腐毒反应，若这桶药下压不住臭败之气，就绝不能给人用。什么了，陈哥？以后你们的救命之物，不过这东西风险极大，不到万不得已不能乱用。走，跟我进山找点竹子去。大是大了一点，扎进屁股里肯定很疼。竹筒也不够精密，只能用受水反复消毒。真到了那一步，就是拿命赌命。李喜，快去大营传令！报！紧急军情，东湖军队再次压境。又是这小胡兵，他娘的没完没了了！韩福龙，派5000兵马出去，把这些东湖麻子全给我吃了！将军，东湖可能无缘无故派千人来试探，还是先派2个营出去探探虚实为妥。传我将令，命烈火营、呼风营出关应战。末将遵命。哎，就这样的人都能当校尉，真是人比人气死人。今天的东湖兵好像没吃饱一样，怎么如此弱？这不像是正式士兵该有的精气神。找到你了！上次就让你逃了，这次本百夫长要取你人头。嘿嘿，没想到你这前人还有点实力，竟然能逼我下马。为何盯着我不放？上一战你杀我20几名士兵，今天我是来取你人头的。硬拼拼不过你，那就让你试试破风八刀。左右防护平快架，精准横架，横扫千军，划出敌难逃。百夫长死了，撤退，快跑！百夫长死了，撤退，快跑！敌军溃败了，将士们给我追！穷寇莫追！烈火营听令，原地打扫战场。救救台巴两军！你说什么？说清楚！救救台巴两军百姓平民。将军，将军！萧晨，何事如此着急？将军有诈，这些东湖兵是假的，他们都是被逼穿上盔甲的平民，他们身后有东湖老兵压阵，不冲也是死。快去把呼风营换回来，绝不能让他们再追了。是。萧师长，你斩杀东湖百夫长立了大功，百夫长腰牌已被韩参将拿去报功，这是赏你的20两白银。拿去给兄弟们买酒肉，剩下的分给受伤的弟兄。军功你韩锦堂拿走无妨，我只要这军中人心。萧哥，咱们这次可是大胜，呼风营那边追出去几10里，杀得东郡人屁滚尿流。让咱们的兄弟别高兴得太早。你没发现吗？战场上那些死掉的东湖兵，除了那个百夫长，其余的人
连常年握刀的茧子都没有。您的意思是，那些根本就是套着盔甲的平民。东湖人在拿人命填坑做局，故意示弱骄兵。知宁关悬了。将军，请速派探子营深入查探，这2次挑衅绝对是东湖人做的局。战场上死的那些根本不是东湖的主力战力，他们在拿平民假扮士兵，故意示弱。知宁关万万不可上当啊！王大山，你少在这危言耸听！东湖人会拿上千条人命来做局，这是天大的笑话！我胡风营追击数十里，杀得他们片甲不留。你烈火营敌军撤退时不追击，现在跑来大放厥词，说白了就是你怕死。就是，东湖军队不堪一击，大家有目共睹。合着在座的大人们都看不出来，就你王大山聪明，我们都是傻子。你是不是怕胡风营抢了你烈火营的风头？够了！王大山，睁大你的眼睛看清楚，这是你部下萧晨杀的东湖百夫肘腰牌，上面刻着东湖图腾和军职姓名。你告诉本将，平民哪来的这种东西？将军，这百夫长固然是真的，但那些普通士兵是假的呀。东湖人在精锐中掺杂大量平民，就是为了降低我们的防备，请将军三思啊！给我闭嘴！胡风营几时起就能在2000敌军中冲杀斩敌上千，这是实打实的战果。你若再敢扰乱军心，当心本将军法处置！东湖鞑子也没什么可怕的，隔壁村的二黑都能杀敌，我力气比他大，要是上战场，定能斩他几个首级。就是，本以为东湖铁骑多厉害，结果被一群新兵打落花流水。骄兵必败，东湖人故意示弱诱敌，军中上下却全被眼前的胜利冲昏了头。再这样下去，知宁关危矣。将军，如今军中轻敌之风日益旺盛，若再不整治，只怕要生大变故。老子跟参调韩锦堂说了，可他根本不信。那帮世家出身的草包，除了克扣军功，哪里懂什么行军打仗的门道？那我们该怎么办？若东湖人真的攻城，知宁关防得住吗？防不住。那些人全被眼前的虚假胜利冲昏了头。萧晨，我有个任务交给你，敢不敢接？请将军吩咐，属下万死不辞。这任务要是走漏了风声，是要杀头的。今夜你拿着我的令牌去马房，带上你的人和王猛的心腹，连夜去北面山谷。北面山谷，那里是我们的秘密存粮地。我要你们把其中3成应急粮偷偷转移到后方的塔木堡，那里是阻挡东火铁骑深入庆云县的唯一通道。将军的意思是，要是知宁关破了，我们退守塔木堡，有了这批粮食，就能撑到援兵赶来，到时候你我就是首功。这是我的密令，你只是奉命行事。若上头追究，我会先担责；但若有人想借机灭口，我未必能护得住你。萧晨，你敢赌这一把吗？王大山这是在拿我当棋子，也是在试探我的忠心。可如今局势危急，若不留退路，迟早要给那些蠢货陪葬。将军，这事属下干了。好，晚饭后出营，在营外5里会合。明日一早，风雪会掩盖痕迹。去吧，属下定不辱命。王大山还是留了后手，不过乱世之中，不争便是死。这一赌，我必须赢。王大山此人谨慎有余，决断不足，绝非能让我完全托付性命的明主。要想在乱世活命，我必须尽快建立属于自己的势力。兄弟们，如今东湖大军压境，知宁关随时可能失守，我们不能把所有希望都压在任何人身上。今晚我奉王校尉密令，准备带大家去运走一批应急军粮，给塔木堡留条退路。这事要是败露，可是掉脑袋的罪。你们敢不敢跟我搏一把？陈哥，你说干我就干，反正东湖人破了关，我们也是个死。在这军营里，我早就受够了，大不了咱们去山里当山贼。没错，陈哥，我刘虎也听你的，跟着你干，总比在这里受气强。陈哥，我没爹没娘，这条命以后就是你的了。陈哥，我们听你的。好，既然大家信得过我，那今晚晚饭后，我们便凭王大山的令牌去马房领马。现在立刻闭眼睡觉，保存体力。将军有令，所有人听我指挥，目标北面山谷，先转运3成应急粮，连夜送往塔木堡。
所有人听令，将马套在马车上，一人拉一辆，先拉离门口最近的粮车。风雪会遮住车辙，动作一定要快。哈哈哈哈！萧老弟回来了，这鬼天气，快过来陪哥哥喝上一杯，暖暖身子。多谢校尉大人，卑职复命。多谢将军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如何啊，萧老弟？这可是好东西啊！大冷天的，要是不喝一点暖身子，根本睡不着啊！行了，小老弟，你先回去吧，接下来一切照常就行。多谢将军款待，属下一定会努力做事。白酒、食盐、铁矿，这些可都是一本万利之物。只可惜现在自己一手上没兵，二手上没地盘，要想成功，看来还有很长一段路要走啊。若是自己拳头不够硬，只怕这些东西一经面世，就会被那些士族大家给抢走。东湖军队又来了！东湖军队又来了！哈哈哈哈哈哈！东湖达子们，我韩福龙来了！弟兄们，杀退东湖军！杀吧！若上层继续被胜利冲昏头脑，乱局不可避免。我必须提前看清这场乱局，抓住机会保住自己的人。哈哈哈哈哈！东湖军队根本就不堪一击，父亲还说我要多学习领兵，让我遇见东湖军队来犯就和他求援，这根本就是多此一举。不用父亲支援，我一样能杀的这些东韩兵片甲不留。父亲，你就等着为我骄傲吧！你儿子不是没用之人，我韩锦堂一定会让你眼前一亮的。有此将领，真是知宁关的悲哀。战场上如此明显的差距，愣是看不出来。王大山看到了吗？取得胜利要懂得扩大战果，这就是为何你是校尉，而韩福龙是指挥使。所有人随我下城迎接韩福龙，你留在此处值守。将军，今天这一战你怎么看？东湖军队死伤至少2500，这种伤亡比例，除非战力全面碾压，否则根本不可能。我们知宁边军的战力能碾压东湖吗？可惜参将没有吩咐我们营区打扫战场，否则便能进一步确定那些战死东兵的具体身份。不用确定。如果我猜的不错，那些都是代郡和巴郡的平民。这已经是第3次了，3次诱敌，层层加甲，事不过3，只怕下次东湖军队再来，那就是真正的精锐了。这3次战役，真正的东湖铁骑都未曾出现。若东湖人将我们引诱出去，以骑兵攻之，我们这2万兵马不出半天就会被屠杀殆尽。既然他们如此不将东湖军队放在眼里，那我们烈火营就要做好撤退的准备。小陈，等会儿你带人去检查一下2座烽火台，待到真的战败之时，我们点燃狼烟再撤退。是。报！东湖军队压境！启禀将军，东湖军队犯边，此次数量足有2万。传我将令，命韩福同等4大指挥使集合全军。这一次，本将要亲自带兵出战。是。今东湖军队屡屡犯境，这一次本将就要彻底打疼他们。骑兵营听令，随本将中军冲阵。末将领命。4大指挥管各率2000兵马分列左右，听令何为？王大山，你的烈火营
便在最后方给本将压阵吧。末将领命。哈哈哈哈哈！钓了这么久，终于把大鱼全都钓出来了。传令下去，此战必破知宁关。步兵负责搬运粮草，骑兵负责抢夺。破关之后，各部随意活动。都记住了，待会儿交战千万别跟着大军无脑冲锋。要是听到王校尉下达撤退命令，我们便以最快的速度往回退。陈哥，你是说此战我们会败？嘘，小点声，想被督战队斩首吗？总之，大家眼睛放亮点，保命要紧。将军有令，命4大指挥使进攻敌军两侧，全军压上去！蛮子不堪一击，听我将令，全军出击，压上去！冲啊！别让这些豆腐脑子逃了！给我杀！放缓脚步，都给我稳住！不好，我们中计了！撤退，赶快撤退！快保护本将军撤退！撕开一道缺口，快！撤退！烈火营撤！你们跟着烈火营先撤退，我得回去一趟。陈哥，这时候你还回去干嘛？回去不就等于去送死吗？你们先走，韩锦堂不能死在乱军里，他活着，韩父才会更快出兵。救他，是救后路，也是给我们换一张净身符。哎，我回去帮陈哥，你们先跟随烈火营退回去。韩锦堂的爹是幽州刺史，若能救他回去，或许能捞个校尉当当。更重要的是，只有爬上去，我才能救更多兄弟。快救我！快来救我！李靖，撤退！快！一定要将我带回去，等回去后，我定封你为校尉。只要带我回去，那你就是校尉。记住我的名字，救你之人是萧晨。萧晨，萧晨，只要我平安回到关内，你就是校尉。加快速度，不要掉队。韩锦堂活着，败军之责便有了推诿余地。萧晨救他，是功也是祸。王大山，你赶紧带兵回去守住知宁关！本将命令你现在就带兵回去顶住关口！所有人听着，以最快的速度撤退到塔木堡，迅速建立防线，等到援兵。王大山，我命令你立刻带兵回去死守关口！将军，知宁关大势已去，烈火营现在回头只是送死，我们必须退守塔木堡。若是塔木堡丢了，南云郡将无险可守。将军是想让整个南云郡都落在东湖人手里吗？王大山，你这是公然违抗将令，战场抗命，你可知是何罪名？如今韩福龙他们也在撤退，加上你的烈火营足够夺回城门，你给我滚回去！如果将军觉得我不遵将令，事后大可上报朝廷。如今军心已散，退守塔木堡，待溃兵集结，40大人援兵一到，方有反攻的可能。将军，此地已然安全，小的这就归队了。萧晨，你带上你的人，跟着探子营立刻出发。沿途只要遇见撤退的溃兵，全部给本校尉强带回塔木堡集结。将军，萧晨刚刚血战突围，身上多处负伤，是不是让他先歇息片刻？混账！你是将军还是我是将军？本校尉的军令何时轮到你来指手画脚？这里是战场，谁能闲着？请将军放心，我等这就出发。陈哥，我们只是步兵，王校尉派我们出来，只怕是对你回去救韩简堂的事不满啊。没关系，他是校尉，我们只有听命的份儿。放心吧，
等以后哥几个都升官了，那就只有我们指挥别人的份儿。喂，别在官道上跑，快进林子里来！兄弟，你们有多少人？快拦住后面的追兵！行了，后面的追兵我们解决。现在你们顺着塔木堡方向退去，那里烈火营正在建立防线。走，我们继续前进。趴下，是东湖骑兵。12起，弟兄们听我指挥，今晚吃马肉。陈哥，怎么干？对方是骑兵，我们硬拼只怕不敌啊！各自散开，2人一组。等我将这些东湖骑兵引进林子里，等他们下马，我们便动手。得嘞。快，他们在那儿，快追！撤退，快撤！快点，牵着马走！小人，向我塔木堡方向。李青，你带着刘虎和赵龙去知宁关看看，我们回藏马处等你们。是，陈哥。陈哥，你说这数千东湖铁骑，塔木堡能守住吗？你放心吧，这2天也有不少逃回来的士兵回去了。如今塔木堡至少有5、6千兵马，守住应该没问题。只要是王大山指挥，那挡住这些东湖铁骑几天应该是没问题的。这几天我们就在林中隐蔽侦查，顺便等李青消息。他王大山安排我们出来查探，那我们就把这片林子摸透。那匹受伤的东湖马带不走，处理掉补充体力。生火要隐蔽，别冒烟。知宁关的消息我已知道，东湖骑兵分散渗透后方，你立刻带小队进林子，把他们一个个揪出来。是。大爷，那些东湖骑兵走了多久了？将军，求您帮帮我们！东湖鞑子抢了过冬粮食，没粮我们村活不到开春啊！东湖骑兵来了多少人？8骑，进村见人就杀，粮食全抢了。村里壮年们，你们敢不敢跟着我，去把粮食抢回来？有何不敢？没粮食也是死，跟他们拼了！痛快！那些前人一见我们就躲，粮食到手，部落能过冬了。快点运回去，等知宁关大部队来了，这点粮就不够分了。所有人听令，小路骑兵发挥不出优势，冲出去逼他们下马。得嘞，陈哥，区8人不够看。你们躲在林子里，需要支援时再冲出来。东湖鞑子，拿命来！哈哈哈哈哈！一个人就想要本大爷的命，弟兄们，冲锋！李青，发！冲啊！为死去的村民报仇！行了，都住手！赶快将粮食运回去，省得再招来其他东湖骑兵。走。陈哥，打听到了，这些东湖骑兵想进攻庆云县。这些东湖骑兵果然打的是县城的主意，不管他们攻不攻得下庆云县，只要他们一去，那我们就把这里的粮食烧了。陈哥，这么多粮食都烧了吗？陈哥，这可是附近所有村庄的粮食啊！若是烧了，这也太可惜了吧！能抢回就抢回，抢不回才烧。这么多粮食我们运也运不走，与其便宜了这些东湖人，还不如一把火烧了。不烧，你们就眼睁睁的看着这些东湖骑兵把粮食运走吗？凭我们几个，就算打下来了也守不住，除非有援军到来，否则这些粮食就只能烧掉。粮落到东湖手里，会害死更多百姓。众人这2日都熟悉简易弓弩了吧？这弓弩太过简易，木箭根本穿不透东湖兵盔甲，藤条弓弦的力量也不够。众人记住，要瞄准东湖兵的脖子和眼睛，10箭射完，不管射没射中，众人丢掉弓弩，拔刀进战。是，陈哥。李青，你们5人往左摸去，其他人跟我往右摸去。一定要等靠近之后再射箭，迅速射完手里的箭就直接冲出去，别让那些东湖骑兵上马，否则我们的优势就没了。放心吧，陈哥，这次我们玩把大的。是。一起，赶快上马！丢掉弓弩，众人冲！陈哥，怎么办？是外出的东湖骑兵回来了。
不管了，就算死也要烧了些粮食，一有机会就点火。众人就算死也不能让东火鞑子将粮食运出去，不能让这些前人烧粮食！快拦下他们！冲进去杀光东湖鞑子，将粮食上的火扑灭！援军，是援军来了！刘虎别放火了！你们是哪个部分的？知宁边军第15军烈火营8队师长萧晨，这些都是我的队员。哦，你就是萧晨？我乃幽州刺史帐下左都督程飞，奉命前来清剿东湖鞑子。远远看见这边火起，便知道有人在动这批粮。启禀程将军，东湖骑兵已经前去进攻青云县了，还请将军带兵增援啊！呵呵，那数百骑兵不足为惧。刺史大人已经带兵将他们拦下了。来人啊，将这里的粮食全部运回青云县，让县令通知各村领回他们被抢的粮食。是。上马吧，随我去见刺史大人。将尸身集中处理，清点缴获兵器马匹。青云县县尉马如海参见刺史大人。你就是庆云县尉，这东湖骑兵还未到城底下，这庆云县的城门就开了。通敌书生和东陵胡令牌俱在，在我韩铺的治下，你竟然暗中串通东湖鞑子，看来你是没把我韩铺放在眼里啊！启禀刺史大人，末将找到萧晨了。参见刺史大人。起来吧。那些东湖骑兵抢走的粮食，你抢回来了没有？启禀大人，所有粮食已经尽数抢回，这些粮食正在运来青云县的路上。你就是救我儿的萧晨？启禀刺史大人，小人正是萧晨。韩参将英勇威武，不用小人救也能平安明事。小人只不过是替韩参将开路而已。我韩父就这么一个儿子，虽说他有些狂妄自大，但终归是我韩父的儿子。此次他能活着回来，你萧晨功不可没。以后就在我帐开放一名签兵吧。若是跟在韩父身边，那可就没了施展空间了。能为刺史大人亲兵，是小人的福分。只是小人只不过是一名粗鄙的武夫，大字不识一个，跟在大人身边，只怕很多事都做不来。小子，你知道能成为刺史大人的签兵，那是多大的荣耀吗？哦，在这幽州境内，还没人敢拒绝我韩父的话。你小子竟然连我签兵都看不上。说吧，你想要什么？启禀刺史大人，小人生于青云县，本就离知宁关不远。如今看着东环铁骑祸乱我幽州，小人只求大人能给小人一支兵，让小人上战场击退东湖军。原来是想领兵啊！只是边军不归我幽州管辖，若想升为边相校尉，那得由朝廷下发文书。不过如今青云县县尉一职空了出来，你若想顶上，本刺史倒是能先命你暂代青云县尉。文书随后反发。王大山守住塔木堡，升为指挥使只差一道圣旨，但我与他已有隔阂，若去知宁关当校尉，只能寄人篱下，而青云县尉可统领2000府兵，进可出关杀敌，退可守县经营。我缺的不是边军编制，而是听话的兵。多谢刺史大人栽培，末将定不负厚望。好，从今天起，你暂代青云县县尉，现在带着你的兵，随本刺史一起夺回知宁关。来人啊，将人押上来！韩锦堂，你可知罪？身为知宁关参将，你就是这么守关的吗？连东浑人的这点伎俩你都看不出来，带着2万新兵就敢跟东湖军队摆开架势决战，你之罪责由朝廷发落。就算陛下要砍了你的头，那我韩父就当没生过你这个儿子。老狐狸，当众搬出朝廷和陛下，看似大义灭亲，实则是为了堵住边军的嘴，平息众怒。这韩锦堂的命算是保住了。本刺史虽管不到边军，但这次战役还是要夸一夸你们。特别是王大山校尉，若不是他有先见之明，率兵退守塔木堡，只怕整个青云县都要失守了。对于此等功劳，本刺史会如实禀报朝廷。如今知宁关便由王大山校尉暂时接手。另外，本刺史会先派5000府军配合尔等镇守关隘。多谢刺史大人夸奖，末将只是做了自己该做的事，当不得如此功劳。此次能如此顺利击退东爷军队，多亏了刺史大人及时带兵增援，所以首功当属刺史大人。王校尉说的对，刺史大人当为首功。本刺史只不过是增援而已，这守关之功实在是不敢恭维。再说了，这件事是我这个不成器的逆子弄出来的，朝廷不责怪我就不错了，我如何当得首功？王校尉，如今知宁关3名指挥使战死，仅剩韩福重伤未愈，此次本刺史会上奏朝廷述说你的功劳，你就安心等待吧。这指挥使一职非你莫属了，以后知宁关还要靠你把守啊！多谢刺史大人，属下一定会誓死守好知宁关，绝不会辜负朝廷和刺史大人的栽培。行了，如今知宁关百废待兴，我会留下5000府兵与你们一起镇守，接下来知宁关就交给你们了。来人啊，将韩锦堂带回幽州城，等待朝廷问责。程飞，末将程飞，请刺史大人吩咐。这是边军校尉王大山，如今知宁关由他暂管，本刺史命你带领5000府兵在此协防，知宁关一切事务，府军不可插手。若是东湖人敢再次犯边，马上放狼烟请求支援，然后协同边军防守。末将遵命。行了，
从现在起，你二人熟悉一下吧。本刺史要带兵回去了，一切待朝廷旨意下达后再做打算。在此期间，你二人要守好知宁关。韩福龙见过刺史大人。韩指挥使不必多礼，你如今受了重伤，不宜起身。多谢刺史大人。军医，韩指挥使的伤如何了？启禀刺史大人，韩指挥使伤口有些已经化脓，只怕什么？只怕韩指挥使过不了这个冬天啊！混账！本刺史不管你用什么方法，一定要治好韩指挥使，要不然本刺史定当按律治你重罪。是，小人必定尽全力救治韩指挥使。萧县尉，幽州城路远，韩指挥使撑不到那里。庆云县最近，有粮有药，也方便安置伤兵。明日你便带上这些伤兵，带着他们前往庆云县休养。是，刺史大人。那桶霉菌药剂已经养了1个多月，若真能压住伤口腐毒，也许还有一线生机。放心吧，刺史大人已准我带你们去庆云县休养，那里有粮有营。回了庆云县，有我萧晨一口吃的，便有你们一口吃的。多谢萧县尉，多谢。韩指挥使的伤势，你也无能为力吧？我的伤势我清楚，和军医无关。我这副身子送去幽州也未必撑得住。高烧不退，伤口感染了。萧县尉，能用的法子都用了，就是退不了烧。再这么下去，只怕过几日大人便会昏迷不醒。若是没救了，就把我埋了吧。只求萧晨你埋得深些，别让野狗叼了我的尸骨。既然连死都不怕，敢不敢试试我的方法？若有效，你或许能痊愈；若无效，也不过是死前多受些罪。敢是不敢？我本就是将死之人，有何不敢？我韩福成愿意一试，成败与萧县官无关。好，既然你没办法，就照我说的做。放心，治不好也和你没关系。去准备小半桶菜籽油，1盆捣碎的木炭，缝衣服的绣花针，1坛最烈的酒，再去韩指挥使1小簇头发洗净，备好后送来我营帐。是。萧县尉，东西都备齐了。敢问萧县尉，此举是为何啊？我在试一种能压制伤口腐毒的霉菌药液，若是侥幸成功，至少能让伤兵多一线生机。这发霉的水能治要命的刀伤。行了，这些东西让它沉淀一晚，我带你去看看什么才是真正的外科手术。把韩指挥身上的绷带全部解开，让我看看伤口。韩指挥使，既然都要死了，倒不如喝几口壮壮胆。好，那就喝几口。萧晨，做了这么多，你想干嘛那就来吧。好，是条汉子。棉布，忍住，这是在给你伤口消毒。若不这样做，你的伤口会2次感染。来吧，我忍得住啊！萧县尉，您这是作甚？这酒烈得很，会要了韩指挥使的命啊！这是消毒，去把那1碗凉凉的血清端过来。这也能缝，真是闻所未闻。缝合能让伤口快速闭合，减少邪毒入土。好了，抹上金疮药，包扎起来，成败就看明天那一针了。萧县尉，这桶里昨未明明全是发霉的毒物，怎么流出来的却是清水？这不是清水，这是能压制腐毒的霉菌药液。昨夜倒入菜籽油和木炭，是为了过滤。油浮在最上层，木炭粉吸附杂质堆在中间，最底下过滤出来的就是药液。霉菌药液，这是何神药？说了你也不懂，只要记住，这东西风险极大，只能在无药可救时赌命用。走，给韩指挥管试药去。韩指挥管，是生是死就看这一针了。来吧，哈哈哈！我韩家们战场上都没怕过，是死是活由老天决定。快擦一下，把衣物整理好。陈哥，2000守军已经集结完毕，咱们什么时候启程回庆云县？准备马车，把所有伤兵都带回去。另外，给韩指挥使准备1辆铺的软和些的马车，尽量减少颠簸。马如海私通东湖，线头腾敌，罪证确凿，奉旨抄家。快速起用！萧县尉，这马家私通东湖，其实我早就有所发现，只是刺史大人目光如炬，率先将他砍了。
还请萧县尉在刺史大人面前替下官多多美言啊！胡县令，马如海能开城门，青云县衙不可能毫不知情。刺史大人不会放过任何一个私通东湖的人。至于你有没有私通东湖人，那还得本县尉好好调查一番。我可不能仅凭你一句话就相信你啊！当然，快抬进来！萧县尉辛苦了，这是2万两银子，还请萧县尉明察啊！我胡万全没有私通东湖啊！胡县令身为青云县父母官，自然是不可能私通东湖。赵龙，登记入库，充作伤兵、抚恤和军饷，每1两银子都给我写清楚来处。是。多谢萧县尉，不知以后萧县尉是否会住在这里啊？刺史大人派我镇守青云县，此后必然是要住在这里的。萧县尉带兵辛苦，如若不然，这马府就交给本官改造，保证不出半个月就能让这府邸焕然一新。好，既然如此，那就麻烦胡县令了。以后你我一文一武，好好替刺史大人效力。是，这当然。如此，那就不打扰萧县尉了，本官就先告辞了。看来就算是边境的一个小县，这油水也不少啊。只是一个照面，这胡万全就送来了2万两，这些都是民脂民膏啊。这些年下来，这胡万全不知道捞了多少。陈哥，发财了，我们发财了！慌什么？好好说。是，禀报陈哥，我们在这马家搜出10几万两银子，在后院内几个大粮仓被囤得满满当当的，还有几大箱子金银珠宝。弟兄们之前在边军拼死拼活，赌上性命，1个月最高不过才5两银子，这只是一个县役而已，家中竟然有如此丰厚的家底。哼，那些真正的世家大族中不知道存着多少财富。派人守好这些东西。王子敬带人逐乡登记造册，贴上封条，1份账册送县衙，1份留军营，明天一早全部并回军营。我的天哪，陈哥这才1晚上就弄回来这么多东西，这够咱们吃到来年开春了吧？陈哥，你就让我和李青他们待在一起吧，这么多东西不看好了，要是丢了怎么办？你眼里就只有粮食和银子是吧？以后你就跟在我身边，当我的亲卫队长。我现在好歹是个领2000兵马的县尉，身边没个亲卫队怎么行？陈哥，你是说以后我也能领兵了？过段时间在军中挑100名体格好、手脚灵活的组成亲卫，由你当队长。多谢陈哥，俺刘虎一定会好好干的。你给我听好了，当亲兵队长要有个正形，再这么嘻嘻哈哈的，你就回去给我当大头兵，让赵红来当。是，将军。不错，保持下去。萧县尉，退了。什么退了？一惊一乍的，好好说。韩指挥使退烧了，今天一早我去看，高烧终于给退了。走，带我去看看。成了。小陈，谢谢你，是你救了我韩福龙一命，大恩不言谢。行了，韩指挥使，你就好好休养吧，说啥谢不谢的，我这也是拿你赌了一回命而已。萧县尉，求你收我为徒吧，我行医这么些年，还是第一次见到有人能治疗伤口感染。您的手法闻所未闻，见所未见，这2天我查阅了大量医书，也找不出个所以然。弟子是真的想学习您的行医之法，求您收下我。先起来再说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华安。谢谢将军，哦不，谢谢师傅。收你为徒我没兴趣，不过你要是愿意留在我军中，成为军医营的营长，那我可以将我所知道的医术都交给你。多谢将军，华安愿意，以后华安就留在将军军中。行了，你也别闲着。这里有50两银子，你去给我做10个大木桶，剩下的银子去收市值上卖不出去的坏橘子和少量好橘。记住了，有发霉的橘子不要挑出来，而是塞到好的橘子内，让这些橘子全部发霉。将军，这么多银子全部买坏橘子，橘子要是发霉了，那不就坏了吗？让你去就去，问这么多干嘛？快去准备，等橘子买回来再来找我，我教你提炼霉菌药液。是。哎呦，不好意思啊，陈哥。刚说完你又忘了，记不记得自己是什么职位？记得，我是陈哥你的亲兵队长嘛。不，将军，禀报将军，末将是亲兵队长。去守好你的岗位，以后进门要通报，要不然军法处置。这是第一次，也是最后一次。你若是再如此没个正形，那你就去跟那些大头兵混在一起吧。这才只是第一步，等我兵强马壮，也该有自己的府邸、自己的班底，在这乱世真正站稳脚跟。站住！来者何人？竟然擅闯将军大帐，是不是不想活了？你咋了？抽风了？还是魂丢了？大胆！竟然敢对本队长不敬，信不信我按军规办你？你有病啊！快让开，我有事找陈哥。你是何人？因何事找将军？我是李青，找陈将军有事。等着，带我进去通报。这次做得不错，有了亲兵队长的样子，以后继续保持。多谢将军夸奖。啥事啊，李青？进来说吧。刘大傻子，你给我等着，等我找到机会，我定会跟你好好算账。陈哥，这大帐也太大了吧，在这里练刀都行了。别一惊一乍的了，过来坐下喝茶吧。末将该死，请将军恕罪。你干啥啊？一惊一乍的挺吓人的。您如今是将军，是末将不懂事，竟然随意就坐下了。少给我来这些，在将士面前我是将军，你们必须要做做样子，但私底下你我还是兄弟，别给我搞这么正式。你再这样，信不信我让刘虎进来捶你？装个样子给谁看呢？坐下喝茶。陈哥，
这不是该有的礼节还是要有的吗？在将士面前可以，但是私底下就没这个必要了。你跟着我出生入死，更是在万军之中替我开路。我们10人可是生死之交，我当了将军，你们自然是要跟着升上来的。只不过我对你们都有安排，是不是在之前没让你们领兵，你们心里都有些不舒服？没有，绝对没有，陈哥。瞧你那没出息的样子，这兵都没训出来，你带个球啊！要想带好兵，那就得自己亲自训练，只有在训练之中将自己的威名打出来，这样你带的兵才会服你，明白吗？我明白了，陈哥。哦不，将军。说吧，找我啥事儿？哎呀，我差点就忘了这次来的目的。陈将军，如今您带回来这么多银子，我们何不用这些银子来武装一下这2000兵马？之前我们在林子里用的弓弩，我觉得造它个几百把，替换掉现在的弓箭营，还有那些刀啊，我们全都换成边军制式那种。这样一来，那我们这2000兵马也算是精锐了，到时候拉到战场上，定能大显神飞。李青啊，李青，你有一点带兵的头脑，但是不多。你觉得要带好一支军队，最重要的是兵器盔甲，还是将士数量？只要有上好的兵器，再加上严格的训练，这样才能算得上是一支强军。我就说你有点领兵的才能，但是不多。你说的没错，但也不全对。按照你这样的想法，你只能带出一支马马虎虎的军队。当你真正遇上装备同样精良的敌军，溃败那是迟早的事。请将军解惑。好好学着，以后我可是准备要将你往大将方向培养。你若是只有这么一点才能，那到时候岂不是丢了我的脸？多谢将军，李青一定会好好跟着将军学的。你记住，要想真正带出一支强大的军队，那纪律是最重要的。一支强军武器配备可以不是最精良的，但纪律一定要是最好的。在战场上听令而动，进退有序，组织有方，方能军心大振，所向披靡。你刚刚说的要武装这2000兵马，其实我也有这个打算，只不过现在还不是时候。现在最重要的是，便是收拢这2000士兵的人心。一旦人心不齐，就算你给他们穿上重甲，那到了战场上一样不堪一击。将军，你是说现在我们要做的就是收买人心？总算开套了，没错，现在最重要的就是收买人心。过后我会整理出2份资料，你和赵龙一人一份，你们俩都给我好好学习。启禀将军，军需官求见。军需官，让他进来。末将军需官张大力见过将军。起来吧，找我何事？启禀将军，前几处军饷到了，这是本月的饷银发放表，请您过目。若无异议，便照此下发。每个士兵500钱，对正3两，我1400多两。张大力，你也是3两，这规矩是谁定的？将军，在您来之前，咱们都是这么发的。这哪里是饷银表，分明是马如海克扣之后的假账。哦，这么说，你是上一任马县尉的心腹了？将军冤枉啊！以前马县尉看我伎俩，才让我当这军需官。末将饷银本是5两，每个月还得像其他对正一样上交2两。这2000将士的饷银，马县尉全都要抽成的。不用怕，放松点。如今马家倒台了，我就是这里的天，以后该听谁的，你心里明白吧？请将军放心，末将定以将军马首是瞻，上刀山下火海，在所不辞。将军，您这是？2日后通知全军校场集合，本将军要亲自给他们发饷。是，将军。你暂且留任，若账目再有办不清，马如海就是你的下场。末将明白。退下吧。你也先回去吧，2日后跟我一起去教场。是。刘虎，将军，刘虎在。吩咐伙房，今晚送10个人的饭菜来此，通知弟兄们今夜来我这里吃饭，顺便让王子京打开库房，拿几坛好酒过来。末将遵命，这就去办。刘虎心思单纯，做个亲兵队长正合适，这一身蛮力带在身边当保镖也不错。啃了几个月窝头，一见油水竟出了神，这副身体太不争气。启禀将军，李青他们带到了，快进来。原来他们的反应比我还夸张。弟兄们都坐，刘虎、李青倒酒。诸位弟兄，这顿算犒赏，明日大头银粮全发到军中和伤兵营。今晚啥也不说了，干！我们的好日子才刚刚开始，往后会越来越好。开动吧！陈哥，这辈子我也没吃过这么好的饭菜。是啊，打出生起就数今天这顿最痛快。吃饱了，看看你们现在的样子，哪里还有将领的模样？不过是一桌酒菜，就让你们如此哄抢，饭桌上一点纪律都没有，就这副德行，我以后怎么放心让你们带兵？将军，我们知道错了，绝无下次。我们知错了，将军。我们是兄弟，我升官不会亏待你们，但你们这副模样，我如何放心把重任相托？将军，我们一定改，从明天起就改。对，从现在起我们就改，绝不给将军丢脸。做吧，要改也是明天的事。私底下我们可以放肆，但记住，现在我们手底下有2000兵马，以后你们都要带兵，必须改掉坏毛病，拿出将领的精气神。你们不再是边军小卒，我也不是师长了，管好这2000人，需要我们齐心协力。是将军。
现在我们就是这支军队的首脑，接下来我会分配一下你们各自的职能。先说清楚，这些都是我军内部暂设职务，朝廷不认，但在我营中必须认。刘虎，到！以后你就是我的亲兵队长。今晚先委屈你，明日挑人把亲兵队补齐。是，将军。王子京，以后你就负责管理整个军营的一切开支，包括银钱支出和仓库管理，领总管之职。末将遵命。岳无关，你对兵器制作领悟力极强，那次我只不过做了一次弓弩你就学会了，以后你便主管兵器制造。是，将军。李清、赵龙，过后我会将2000兵马分为2个营，你们2人各任一营的营长。去靖江，王朝阳协助李清，赵大海、刘云峰协助赵龙。末将在。是，将军。从今往后，你们各司其职，一切事宜直接向我禀报。在这军中，你们就是绝对的首脑。天色已晚，都回去休息吧。岳无关，明天一早来找我。末将告退。刘虎，你去哪儿？身为本将军的亲兵队长，如今亲兵队只有你一个人，你夜里就睡门口吧。还有，让人来把这里收拾了。是，将军。亲兵队原来只有你一个人啊，刘队长，今夜辛苦你睡外头喽。刘队，我们回去睡床了。哎呀，喝了酒困得不行啊。刘虎啊，别跟他们一般见识，你看看你多威风啊，守在门口谁也进不去，所有人看见你都要给几分面子啊，毕竟你代表的可是将军啊。还是你说的对，不像那些混蛋一个个的在那里说风凉话。行了，好好守着门，明白吗？我回去睡床了。顺便跟你说一句，今天中午我试了试，那床可软啊，被子也暖和。你看看这雪，今夜你要是冻感冒了，那可怎么办？李清，你给我站住！刘虎，夜里睡不着，要不要进来陪我烤火，顺便喝点？多谢将军，还是将军对我好。李清那群人天天啥也不懂，就晓得在俺面前嘚瑟。这家伙憋了一肚子委屈。如今李清、赵龙他们不是带兵就是管务，唯独他只领了个牵兵队长的职位，天天跟在我身边，确实没有那些带兵的弟兄威风。刘虎，碰一个。来，将军喝。看着其他弟兄一个个都能领兵，而你却只能跟在我身边，是不是心里不得劲儿啊？不是这样的，将军。刘虎能有今天，靠的都是将军提携。若不是遇见将军，只怕在边军之时，刘虎就已经死了，哪里还能活到现在？这确实是他的心里话。志宁关2万多兵马，如今只剩下5000，没我带着他确实活不下来。但他心里这落差要是憋久了，长此以往可不行。我知道你心里有落差，弟兄们以后都会带兵上战场，只有你留在我身边当亲兵，这让你觉得自己比不上他们，对不对？将军，来吧，再碰一个。刘虎，别以为谁都能当我的亲兵队长，等半年过后，李清和赵龙他们一定会转过来羡慕你的。羡慕俺？将军，他们手底下可是管着几百兵马，威风得很，怎么会羡慕俺一个当贴身保镖的？现在看似他们比你威风，但这2000兵马训练出来后，我会挑200人出来，另组成一营。你是我的亲兵队长，这个营长当然是由你来当。将军，能进这个营的都是啥人啊？能进这个特种营的都不是普通人，我要将营内所有士兵都训成特禀兵。将军，特禀兵是啥？所谓特禀兵，最简单的解释就是每一个士兵都能以一当十。你说这特种营我能随便让人带吗？能带领这个特种营的肯定是我心者中的心腹。所以刘虎，到现在你还觉得自己比不上他们吗？将军，是刘虎愚笨，看不出将军的良苦安排。以后刘虎定会当好亲兵队长一时，绝不给将军丢脸。行了，这里又没有外人，不用动不动就下跪。酒喝的也差不多了，是时候休息了。今天就到这儿吧。是，将军。刘虎这就去门外守着。这么冷的天，在外面怎么睡？去，抱一床被子，睡在那张长桌上。多谢将军。当初这群连握刀都在抖的壮丁，终于有了獠牙。参见将军。这乱世，人命如草，恶殍遍野。既然没人能救天下，那便由我们手里的刀来救。全军听令，厉兵秣马，待肩甲利刃成军之日，随我出关，逐鹿中原。逐鹿中原，逐鹿中原。